聊 WebGPU，我们今天很荣幸地请到了就是 W3C 社区长期活跃的 WebGPU 方面的技术专家顾阳。顾阳的团队是 W3C WebGPU，最主要的贡献者之一了。那今天有请顾阳跟我们说说 WebGPU 与 AI，有请。感谢大家啊，还能坚持到现在，我也算 W3C 的老面孔了哈。今天我不认识我的人哈，我叫顾阳，来自英特尔，我在英特尔负责Web 图形和 Web AI 的 team。那我今天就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 Web GPU 和 Web AI。这是 agenda 哈，agenda 就很简单，Web GPU、Web AI，然后最后介绍一下我的 team。这里有个视频，我不知道能不能帮忙放一下。Another opportunity that's certainly top of mind right now is AI and machine learning. And there's a critical role for the web to play here, and it all starts with GPUs, the stuff you need to train and run the models that you saw earlier from Simon. Today, most of these workloads are served in the cloud, and there's a complementary set of GPUs in the devices we use every day. The problem is just it's not very accessible right now. And we can change that with the web. That's why we're excited to highlight WebGPU. It's a new API, yes. It's a new API that unlocks the power of GPU hardware and makes the web AI ready. After all, the web is already on phones, desktops, laptops. WebGPU just gives you access to all of that local compute, so you can save money, increase speed, and build privacy-preserving features. Let me share a few details. In terms of performance, ML libraries like TensorFlow.js now run over 100 times faster on WebGPU than vanilla JavaScript. These kinds of gains make a big difference when you're running AI models or graphics-heavy apps. You can really see the difference here in this diffusion model running on WebGL on the left versus WebGPU on the right, both of which are running inside the browser. Now, I'm going to ask the model for an image of a cat next to a window with the sunlight streaming in. Fun fact, lots of Chrome folks are cat people, so this example is pretty on brand. As you can see, WebGPU finishes in just under 10 seconds, while WebGL takes over 3 times longer. And until recently, WebGL was the fastest implementation on the web. AI, ML, LLMs, look, they're a big deal for a good reason. And by using WebGPU, you can now build your app with compute that's both in the cloud and on the local device. 这个视频是来自于今年谷歌 I/O 的 Developer Keynote，那他们的那个Senior Director 在大会上就两个事情，一个是宣布了 WebGPU 的正式 release，第二个是这个后面的这个 Stable Diffusion 的这个 demo 是基于我们在 TensorFlow.js 里面3年多的贡献，我们正式在 TensorFlow.js 里面 release 了 WebGPU 的 backend，并且它的 performance 超出现在最好的那个 backend WebGL 3倍。这是主要是两个信息，那我们都知道用，我们大家都知道哈，WebGPU 主要用来做 rendering，但是其实 WebGPU 第一次把 GPU 的通用计算能力在 Web 上面给 export 出来了，所以我们可以用 WebGPU 做 AI 的事情，这个是非常强大的。也就是我今天的主题哈，我用一页介绍一下 WebGPU。从2017年2月份开始，这个 Community Group 成立，一直到今年的5月份，WebGPU 终于 release 了。我想大家很多人都已经等这个等得太久了哈。然后我们知道，从标准化的角度来说，WebGPU 是一个最成熟、最成熟或者最复杂的在 Web 上的一个标准。它有100多个 API，还有一套 Shading Language。然后这当中含了无数人在6年多当中的贡献，包括主要的 Browser 厂商，包括很多第三方厂商。那英特尔在这中也起了很大的作用，然后很多个人啊。然后从 Spec 的角度来说，那现在的 WebGPU 的 API 也好，还有这个 Shading Language 也好，它其实已经都非常成熟了。那在浏览器的实现的方面，我们知道这个 WebGPU
在 Chrome 的五月份就113的版本里面，第一次是做了正式 release。那其他的 browser Firefox 其实已经更新的很快，基本上今年也差不多。那 Safari 还在做的当中。WebGPU 其实才第一个 release 对吧？还是非常早期的阶段。但是其实我们在整个过程当中有非常多的合作，已经跟很多 early adopter 展开了很多工作哈。这里包括 AI 的很多框架，比如说 TensorFlow.js。Onext Runtime， 然后像一些 compiler 技术，这些我后面都会详细介绍一下哈。TVM、Eerie 这些都有合作。然后在 AI 的应用方面，那像 Google 的 Meet、Photoshop 的 Web 版本，还有 Zoom， 其实都在往 WebGPU 转。其他的一些图形引擎，然后框架，还有。其他的各种各样的 application 哈，其实在 WebGPU 上都有很多很多的应用。下面我主要讲一下这个 Web AI， 就是 Web AI， 这是我个人还有我们 team 主要的一些想法哈。就其实现在你看很多 AI 大模型什么的在 server 端应用很多，但是其实有一些很重要的考虑因素，包括隐私，包括成本。然后包括一些响应时间，那这些 AI 的模型，甚至包括像 Stable Diffusion， 像一些大语言模型，都在往 client 端转，这个趋势其实已经是非常明显。然后第二个是 client 端的这些 native 的 AI 技术，其实可以让一些 key 的 developer 他们可以用上，但是对于广大的用户来说，其实他不能很方便的使用到。那 Web AI 其实是能够更进一步的帮助这些 client 端的 AI 技术能够方便的被每一个人所使用。第三个就是 Web AI， 我刚才也说了，其实并不一定等同于一些轻量级的模型。Web AI 随着一些技术的出现，像 WebGPU， 它其实可以更好的支持这些大的模型，包括一些大语言模型。然后，下面一点是也比较重要的，就是我们英特尔在包括英特尔在 pilot 很多新的项目，包括 WebGPU， 包括 WebN， 还有很多探索。那Web AI 或者 AI 来说，本身它还在高速发展当中，现在其实还为时尚早，说 Web 上一定一个什么标准能够适应所有的发展需求，我们其实还不知道，我们在探索这种可能性。最后的是 Web AI 现在目前来说还是有很多的 gap， 那我们需要最重要最紧迫的一点就是要跟 native 的生态打通，然后基于这些我们再做一些事情。这是我们想象当中的一个 Web AI 的框架图，然后从上层到下层是一些使用的例子，然后一些 framework， 这是在 Web 层以上的。那在 Web 层，我们在演进 WASM 的这些标准，我们在做 auto vectorization， 把一些比如说128位的东西自动能够优化到256位甚至512位，这样加速一些 AI 的应用。那我们在 WebGPU 里面做了很多的工作来 power 这个 AI 的应用，然后我们再提这个 WebN 应用。今天下午那个 Valen 会讲一下 WebN 的主要的一些发展啊，然后再下面就是 Browser Engine 和硬件啊，这是我们设想当中的架构图，也是我们这几年在 Web AI 上面的一些布局。这个是我们在过去三年，就是我们知道 WebGPU。一直在演进，然后呢，我们也希望这个是一个 dog fooding 的过程，我们再看看 WebGPU 到底在做 AI 上有多好。所以我们跟 Google 的 TensorFlow.js team 花了三年多的时间，从2018年9月份开始哈，我们花了三年多的时间，然后演化了这个 TensorFlow.js 的 WebGPU backend。 我们在那边是我们是那个 WebGPU backend 整个的 owner 哈，然后在这个三年多的时间里面贡献了超过500多个 PR，然后让这个 backend 能够支持160个 kernel， 那基本上意味着基本上流行的 model 都能够得到支持，像 stable diffusion 这种都没有问题。然后经过这么多年的开发，我们可以说我们的 performance 已经超越了 WebGL 的 backend， 我们的 performance 已经大大好于所有的 CPU 的 backend。一开始的时候 performance 只有 WebGL 的三分之一，那这几年优化了非常多哈，然后在今年的五月份的时候，我们 release 的第一个版本也是 WebGPU， 随着 WebGPU release， 我们的 TensorFlow.js 的 WebGPU backend 也可以正式 release， 大家有兴趣可以去看一下这个 project。然后除了 TensorFlow.js 之外，我们其实也在跟其他的项目在做一些合作，比如说微软有个非常重要的项目叫 Onext Runtime， 这个已经是他们很多 AI 项目的一个基础。
这个项目会大量应用于 Office 等的产品当中。那最近我们在跟微软也在开始进行一些合作，就是做这个 Onyx Runtime 里面的 WebGPU Backend。 这个工作跟我们在 TensorFlow.js 里面做的工作是非常类似的。那除了这个 Onyx Runtime， 我们在跟一些 compiler based 的技术在做合作。那 compiler based 的技术跟前面的 TensorFlow.js 的技术和 Onyx Runtime 的技术的主要的不同，就是前面两个是基于就是 operator based 的技术，就是但是 compiler 技术它其实可以更好的融合这些 operator， 然后达到一个更好的性能。那业界比较有名的就是这个 TVM， 它是一个开源的 compiler 技术，然后主要做 AI 哈，它有非常广泛的模型的支持，比如说支持 PyTorch， 支持 Onyx TensorFlow， 各种模型的格式它都可以支持。然后它现在也有个 WebGPU 的 backend，我们也在跟他们做一些合作，比如说把 F16 就是16位的 floating point 的支持之类带进去。那 WebGPU 本身支持这些都没有问题，它也支持 int8， 这也是我们 team 做的哈贡献。我们也在往 TVM 这个 WebGPU 后端里面带。然后 TVM 本身他们已经做了非常非常好的工作哈，他们已经把 stable diffusion port 到 WebGPU 上面了，把一些 large language model 包括 Red Pajama 也是一个 3B 的模型，然后把 Vicuna 这个是一个 7B 的模型都 port 到那个 WebGPU 上面。如果我主要是受制于一些原因哈，我不方便 share 一些 performance， 但大概在现有的我们这些 laptop 上，像这些大语言模型都可以跑到10个以上的 token， 这是至少的，所以基本上进入可用的阶段。然后这个是谷歌的 compiler， 叫 Eerie 哈，它也有类似的技术，它的 WebGPU 的后端也在开发当中。最后就是讲了一些框架，讲了一些 compiler， 对吧？那我们最后看看应用层方面。我们都知道，整个大语言模型是基于这些叫 transformer based 的这些模型，对吧？那Hugging Face 在这个里面做了大量贡献。我们知道 transformer 最早慢慢的带入到PyTorch 的那个生态，然后这几年蓬勃发展。那在里面有我不知道几百个、上千个大语各种各样的大模型，可以很方便的在PyTorch 的生态环境里面被用上。那我们也很希望 WebGPU 能够很快的拥有这样的生态，跟 Native 所融合。那最近这个 Hugging Face 有一个叫Joshua 的这个人哈，他是这个叫 Transformer.js 的作者。那他就希望在 JS 层，他也为 Hugging Face 工作，然后他就希望就有一个 Hugging Face 里面 Transformer 这个 Python Library 相对应的 Web 的版本，所以叫 Transformer.js。 然后他也说 WebGPU 是他的Next thing 哈，这个我们他本身是通过 Onyx Runtime 在做这个事情，所以我们后面把我们的 WebGPU 的实现带到 Onyx Runtime 里面，自然这边就会得到加强。那他有一些 demo 在上面，他就有一个叫 Whisper 的 demo 哈，可以把你的一些语音直接翻译成文字。这个 demo 在Twitter 上很快就达到100万的点击量，是非常 popular 的一个应用。这个就匆匆的过一下哈，最后一个是 Photoshop。 那Photoshop 大家都知道是一个重量级的应用，我们也很希望它有一些 Web 的表现。那现在它已经在往 Web 上 port， 它现在还处于 beta 版本。我们它的合作的对象是谷歌的 TensorFlow.js 项目，所以它在里面可以优势，第一个它可以方便的切换它各种 model 的后端，通过 TensorFlow.js 项目它可以很方便切断切换它的 CPU 的 backend， 就是 Wasm， 然后可以切换它的 GPU backend， WebGL 和 WebGPU。那还有一点优势，就是因为它可以很灵活的控制它的 application， 那它可以对一些大的模型，它可以 check 你的机器是不是足够的 powerful。 那对一些不是那么擅长的机器的话，它可以直接让那个模型跑在 server 端。那对于很擅长的机器的话，它可以让这些模型就分的跑在 client 端。那这样的话就其实可以通过这种灵活的配置，灵活的应用，这就是 web 带来的好处，这也是可以帮 Photoshop 省掉很多的钱啊。最后一页稍微简单介绍一下我这个 team 哈。就我们大概是2011年的开始就开始 focus 在这些 web 上面，然后做了 WebGL 1.0 的优化，花了2年多的时间做了 WebGL 2.0。 然后 WebGL 2.0 之后，其实我们当时就想推一个 compute 基础的东西，就是把OpenGL 然后 D3D11 里面的 compute 的能力给推到 web 上面来。后来因为苹果 deprecate 了 OpenGL 的支持，所以这个 pass
spec 之类的已经带 kernels 了，但是这个 compiler 的实现里面其实当时也基本上 ready 了，但是就没有推行下去。那后来就整个 industry 就开始拥抱 WebGPU， 就认为它是一个通用的思路型，那我们那个 effort 就被 deprecated 掉。但好歹很快我们就从这个沮丧中恢复过来哈，然后就开始做那个 WebGPU 的这个标准。那这个当中我们也拾起了我们在 compute 方面的努力，我们做了 TensorFlow.js 的 WebGPU backend。那我们这几年贡献了4000多个 patch 到各种标准，然后 Conformance Test Suite， 然后还有 Chrome 及相关的项目当中。我们这个组有很多很多的 Chrome 及相关项目，就是这些图形项目的 Committer Owner 都在哈，然后我们也是很多 Working Group 的代表啊。然后英特尔如果有任何的问题，图形方面的 Web 图形方面的问题，都可以来找到我们啊，我们是 Owner。最后一页就是我的一些联系方式，然后。我知道国内有很多就是交流起来可能感觉国内比较方便，所以我们在 GitHub 上创建了一个 repo 哈，专门来 host 一些 issue， 所以上面已经有一些 issue， 所以如果大家有任何的问题，想希望通过跟我们团队的一些交流来解决掉它或者怎么样，我们很乐意来帮忙，所以大家可以直接发 issue 到这个上面。不好意思，我们可能平时也比较忙，没有太多时间每一个人都开一些会或者怎么增进友谊的方式哈，这种可能是我们想到的是比较 scalable 的一种方式啊。我今天演讲就这些，谢谢大家。好的，谢谢顾阳，带我们一起看了 Web GPU， 又畅想了一下 Web AI， 好，看到你的框架了，然后我们一起努力。我有一个线上的问题，也要看看能不能麻烦您尽量简短的回答哈，说这个Web GPU 看起来是一个非常大的技术突破，能不能分享一下你的预测想法？这个技术在一些垂直领域，比方说视频媒体、游戏、电商等等，对这些领域的潜在影响会有什么？Web GPU 就是其实是非常大的一个变革。这个变革的最主要原因就是它把 graphics 的技术从老的 graphics 技术带到了新的 graphics。老的 graphics 就是 OpenGL 和 D3D11 或者一直到 D3D11。那新的 graphics 技术就是 Falcon， 然后 D3D12， 还有 Meta， 苹果的 Meta。这是一个大的变革。这个变革可以让现在的 GPU 的很多的性能都有个突飞猛进，所以在 gaming， 在各种各样的领域，在 XR， 刚才有同学说了 XR， 就各种各样领域其实都会有极大的突破。那其实 Web GPU 不光在 API 层面会有突破，你们后面会慢慢知道，它在深刻的影响 browser 引擎本身。我们在 Chrome 里面有一个叫 Graphite 的 project， 现在 Google 我们刚在跟 Google 积极的合作，这 Graphite 会底层的把 Chrome 的引擎的 code base 从老的 API 转化到新的 API。然后再畅想下一步 ，Web GPU 其实不光是一个 Web 的 API， 你像它打通了什么？它打通了 Native 的 API， 那我们可以拿它来做很多 Unify 的事情，变得很简单。就比如说像 Unity 这种引擎，就是它有这种需求，我需要开发一次程序，在各个 backend 上都能跑，对吗？那这个事情用 Web GPU 的一个叫 DOM 的 API 或者 Web GPU 的 Native 的 API 就可以做这件事情。我们正在跟 Google 在讨论这些标准的事情，所以今后 Web GPU 也许不光是一个 Web 的 API， 它更是一个 Native 的 API。好的，非常期待这样的愿景，谢谢顾阳。正在发生。正在发生，好的，好的。